哇，这视觉冲击，这视觉冲击，哇，这压迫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神，今天我们也来玩 Minecraft， 欢迎回到魔王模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雾溪。早安呢，早安呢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继续玩魔王模组。在刚刚画面切回来，相信宝宝们应该有注意到，前方有三匹战马。今天我们三个人要远征去，因为今天前面的那个箱子怎么是开的？是我的显示错误吗？里面究竟藏着什么东西？哇，自己开了也太对啊，对啊，看样子今天的魔物啊很凶，他已经迫不及待想跑出来了。我们今天打的 boss 呢，怎么讲呢？这个场地容纳不下，你能够想象今天的 boss 有多么的大只吗？等一下呢，我们会离开这个城镇，然后到外面比较空旷一点的地方，我觉得才有办法挑战它。那在那之前，如果宝宝们喜欢这个模组，想看到更多类似的怪物模组的话，别忘了可以留下一个大大的喜欢，让我们知道，看看我们今天可不可以来个13343个喜欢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会有这个数字，但是感觉好像很酷。我们就要再找一些更有趣的怪物模组玩给宝宝们看。那雾星爸爸，今天要先来看所有的蛋吗？还是今天我们就直接进入主题，一只接一只打下去啊？啊，其实我们今天看的主要的 boss 非常特别，它会包含所有这个箱子的东西。比如说一只大 boss， 它会召唤出这一二三四五种不一样的怪物吗？实际上到底是长怎样的话，我们直接看 boss 就知道了。没有问题啊。顺带一提哦， okay. 今天我们玩的是魔王模组的第三集，今天我们打的这一只 boss 呢，也是这个模组里面怎么讲？最强、最大、最厉害、最经典的一只怪物，作者把这一只当成他的模组宣传的怪物，所以这会是这个系列的最后一集了。不要感伤，今天我们就一起把它给灭掉。来吧，护星，来吧，我把它拿着，拿起两个很奇怪的背。好，那我先看一下我们有没有新的装备或者一些药水要带一带的路，这是最后的战役了，好，能有什么就带什么。OK， 装备我也建议是再多带一套啦，避免等一下对打到一半就回不来了。我们今天要远征，我们是远征团，我已经身上带满东西了。好了，那我们就出去远征吧。我的马呢是右边这一只黑色的金铠甲战马，长得很帅，跑起来，被拴住了。来，先对着这个拴绳点右键。I set you free。OK， 好了。哇，超帅！拿着我的美丽圣洁弓箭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按一下我的 F5。哎呀！哇！五星！没有，你在干嘛？是我。哇！喂你吃牛排，镰刀危险啊！喂你吃金苹果，他只能够吃金萝卜，对不对？对，可以，他可以吃金苹果哦，好，不行，坐起来。好，那我刚刚不小心喂了两颗金苹果，我的战力大减。我们朝这个地方前进好了。先来提，这是 Witcher 的 map 啊，看起来很漂亮，有没有？在下雨天，朦胧的下雨天，我们沿着这条小路蜿蜒的走，我的马一直冒爱心，看样子他很喜欢我。哦，他想要跟你一起，跟我一起干嘛？浪迹天涯。长得很硬哦。这是什么？我们要骑去哪里啊？我来跳个舞。我可以在马上丢镰刀，好帅哦！会不会丢到自己的马？小心哦。应该是不会，应该是不会。哎呦，好帅，好帅！哦，我骑到沙漠里面来了。我可以丢你吗？路接好哦！哇，我们可以骑马打仗哎！哇，可以骑马打仗，好帅哦！对啊，很危险。哦，好，再打一次，对啊，要死了，再打了一次就要死了。等一下，好了，我的马儿，再给你吃一颗金苹果，别怕，那些都是坏人。那我们就选在这个地方吧，这个沙漠看起来蛮空旷的，应该是可以召唤吧？你看那个远方的城市，看起来超美的。好了，那就选在这里吧。哎，雾星爸爸可以召唤了吗？你可以解释一下那个 bait 是做什么用的吗？你可以把它丢给我吗？好，丢其中一个给你。好，它看起来像是一整大块肉哎，就很像是那个航海王里面的那种肉。对。它上面的叙述是写什么？看一下，上面写说 smelly bait to lure out sandworms， 它是一个可以引出沙虫的。一个诱饵，所以我要把它、wow. 不，鹿你握着好了，你把它举高高。What？ 我觉得你举高高才有用。那鹿，
啊不，应该是说悟星爸爸可以帮我们召唤杀虫出来了吗？好，我这边也放另外一个诱饵在地上，哎、欸，给我看一下。那是要丢在地上、哦，还是按右键？按右键就可以放在地上了。哦，有哎、欸，有哎、欸，有了，鹿也丢地上吧。OK， 我还我继续。有。好，那现在我要以抛物线来召唤这只沙虫，仔细看我的手。好，来，二一，丢出去。有吗？哇、哦！等一下，我没有被掉吗？我好打字。哎呀！哎呦，我没事，我掉下来了，好痛，好痛，好大只哦！等一下，我们可以飞上去看吗？哎、欸，哇、哦，哇、哦，你跟陈真在旁边呢、欸、！Oh my god！ 他在甩尾吗？会被他甩到吗？哎、欸，好大哦！被甩到不知道会不会怎样哎、欸！我试试看。啊！哦、大只移动速度也是很快的，天哪、啊，好吓人哦！啊，我们要怎么？我们要怎么？就是遇到其他的怪物吧，不行啊，我们必须要被它吃掉，被它吃掉了。好，那我们聚集在一起，所以要把这个诱饵放在，哦哟，它冒出来，我被甩上去了，它会把我们推开，好大只哦！你们先下来，你们先下来。好，到地上，要守护。然后我们要彗星爸爸帮我们全部切成一般模式，然后我们就被他吞掉，好不好？好，可以放零。好了，我要放了。诱饵吧，放。我放了。Okay, 他来了，他在那里，他在那里。哇，哇这视觉冲击，这视觉冲击。哇，这压迫感。Oh my god， 要来吃掉了吗？哇，被吃掉了。哦哦 ，Hello， 加起队。哎呀，小心哦，不要在那消化液里面哦。哦，这是消化，在他的肚子里哦。耶、yeah, 哦！这模式好酷啊！啊，这个亮亮的东西是什么？这个是岩浆吗？踩到会怎么？哦，哎呦，它会被我挤破呢，这会痛吗？会，这东西会痛。耶、yeah, ！那感觉像是青春痘，你知道吗？啊，踩破，好痛，好痛！这个脓包有毒、啊。哎呦，哎呦，前面有东西。这是什么？感觉像是眼球，眼球怪，他在看我，他的眼睛好鼓励我。这也是，你也是被吃下去的吗？他们有敌意吗？有，我觉得他们有敌，可以攻击啊，他们是怪物啊，章鱼怪。哎呦，我刚以为他会丢镰刀，原来是别人的镰刀。美丽圣洁弓箭，看我净化你们。哎呦，我的箭矢在里面会有不一样的颜色，哎，粉红色。哦，被打到了，这个在泡澡的。他有远距离攻击哦。有，我不小心为什么被打到了？哦，这个是什么啊？蓝色的。哦，这蓝色的是瓶子、啊。哎、哦欸，消失了。等下，这边有虫虫，这边有虫虫。哇，好大只虫！那是什么沙蚁哦？哎呀，呵，这沙虫是吞了多少东西啊？小心不要踩到那个。他们不知道怕不怕这个，我踩个。我会怕，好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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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像史莱姆，史莱姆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有小史莱姆，不跟血。把血拉出来哦，好强哦、啊！那个水，我还是不要自作孽好了。这个小小史莱姆，哎呦，我刚以为我被吞下去。这个小小史莱姆应该不会有事啊，他们就勾之约。嗯，但是我后来才发现，我们的镰刀如果丢出去攻击啊，伤害力好像有点低耶、欸，是吗？就是尽管打到啊，就是不是一下死呢？这小史莱姆通常就是轻轻打一下就死掉，所以镰刀丢出去的伤害可能很低。嗯，我在猜啊，然后啊。嗯这个是什么？这个会痛吗？有人要踩踩看吗？沙虫在里面。美丽圣洁弓箭，还有很多条路可以走。好，哎小，哎呦，哎，门好像又自己开了呢。对啊。那我们可以不要理他吗？我们现在是要去找沙虫的屁屁吗？要从他屁屁出去是不是？屁屁或者是他的脑袋？脑袋吗？我先吃点东西。哎，你知道吗？我有个想法。什么想法？它这个其实是一关一个关，所以我们可能要把这关所有的生物杀掉，它门才会开。可是这边门不是已经开了吗？还是这是其他关的怪物？哎、欸，这里有道光，不行断线。哎、欸，这里有道光，好漂亮的光！对，好漂亮的光。那个光是不是在朝我们这个地方过啊？好痛！那光好痛，那光好痛，那是什么？回光返照啊！吃苹果。fuck！ 哎小，我去看一下。哟，嘿小，美丽圣洁弓箭。美丽圣洁弓箭，有我把它干掉了，我把它干掉了。哎呀，那光也是敌人呢、欸，这灵光伤害、欸哦。这家伙的血量好厚哦。对啊，
死掉了，死掉也会变异体，然后他被强制拉一个人断线了，陪葬而已，好凶哦。Hello 各位，那我们就继续砍史莱姆。这里的史莱姆已经变成火焰史莱姆了、欸，有一种准备要见 boss 的感觉了。来吧，肠胃炎状态。这里是他的肠子是不是？哦，你看这里全部都发炎了。鹿去舔舔，你最亲人手，舔一舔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什么东西？哇，是脑袋哎、欸！哇，我们到杀虫脑袋。哎呀，好酷，好酷哦，好酷哦！这是什么？红红的，是刚刚那个看到的那个。哎呦，好痛，好痛！金苹果，克哥，是今天的大 boss 了吗？来哦，开始哦！哎，好恶哦、喔，磨脑哎、欸！哎、欸，小哎，小心，小心，小心！嘿，小、欸，他那个是防护盾吗？对，我觉得好像要近战才打进去，我现在有点打不太进去。冲啊！进去哦！有办法吗？有有有有！哎呀，有可能是要先好痛，把光球打光。哎呦，也许交给我，交给我，小心，小心，那个毒！哎呀，我死掉了！交给我，从头开始。我好像打不太到他哎、欸，有吗？有吗？有吗？那个光球也太多了吧？啊！那是光球还是攻击啊？悟星撑着点，我在帮你，我在帮你。我跟到一只，我跟到一只。我被致盲了，发生什么事情？加油加油！鹿快不行了，鹿你今天 TP 我们，好，回到战斗里。悟星撑着点，被光球包围了。我来帮你哦，好黑好黑，他被致盲，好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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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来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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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干爆他！啊！他的防护罩没了！哦，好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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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不要戳我！哎，小，直接打你吗？揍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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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美丽圣洁弓箭！啊，那个脑袋的花纹好恶啊！哇，深陷了呢！我在打他的前叶蛾。哎，被切掉了！哎呦哦，又来了又来了！他要召唤球球了！好痛哦！他把人家拨开哎、欸。真的哎、欸、我泡毒液了、啊、那个毒液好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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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可谢不可谢，哎、小我来了我来了我来了，撑住了，好 OK， 鹿怎么了？我带你去另外一个世界，好哇哇哇，还有 Spark 没死、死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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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冲啊！哇，我是砍得到还是砍不到？哎呦好黑啊，召唤了，这是什么？等一下等一下，好痛好痛好痛，金苹果，克哥！哇哇哇！瓦甲瓦甲，小心小心，上面有那个，有毒水有毒水，好多浓啊！毒水融化了吗？还有吗？还有光吗？还有，他现在还是无敌模式。嗯，我没有看到光嘞，光在哪？他被躲起来了，躲起来了吗？被弹开，在哪？我怎么没看见光？解除了，哦有了，揍他！放他做手术，哎呀好痛好痛好痛，血太厚了吧这只 ？Yes， 哎呀！狂砍狂砍，身为一个弓箭手，我应该在后面慢慢打，小心小心小心，毒水毒水毒水，哎小，哦，哎小，干掉了干掉了，我撑住了撑住了，有了有了，哎小哎小哎小，等我等我等我，有我的份，远方攻击，远方攻击。远方攻击！哇，终于死了！在爆炸了！跳了！吊桥皮哥，快点去捡！前面这个是……这个阿水哥去捡的，给你！这是哪里？杀虫的屁屁啊！这就是出口啦，我们要出去。好啦，那我们就把这邪恶的东西封印在这里吧。那我们出去喽！好 ，Yes！ 啊哦哦，还有倒数哎、欸，我们要从他的屁屁喷出去了。哦，回来啦！我们从杀虫的屁眼回来。啊，好臭臭，臭猫猫啊！我们刚刚在杀虫的肚子里面打了这么多只怪物，有没有什么怪物是没有看过的啊？哦，好像没有遇到五只这么多呢。我们可以一只一只叫出来看一下下吗？好啊，好啊，把没有看过的都叫出来看一下下，交给你的悟星爸爸。对啊，对啊，给大家喝一点。我想说，我这么厉害，应该是不用喝这么多啊。哇！我们是不是忘记把马骑回来？马可能被吃掉了、哎。这里怎么一个坑啊？啊，谁弄的？哦，这可能是木头，然后被打爆了。哦，明明就是鹿，你看他手上，你看他手上，这痕迹。好啦，那我就随便召唤几只出来哦。好看一下还有哪一只没有看过？
这个我们看过了，看到他眼球怪。和平包容友善哦，他会用意念攻击，是不是？好像是远距离伤害的样子哦。真的、啊，很凶啊！再来这只大虫虫，杀虫，杀虫，我们也看过。断线虫，这里是我们的世界啦，不会断线了、啊。再来是什么？再来是飞天、哦、骷髅头，刚刚没有看到，先没有看到过，对，好恶啊！这好像，look，这好像 Destiny 在打那个，对，好痛，好痛，好痛。超像！哎、欸、呀，等一下！哇！不要靠近我！我要把机枪！哎、欸、呀，我要机枪！有！机枪在我这儿！机枪在我这儿！交给你了！我锁血！交给你了！我锁血！哇！一下一只！哦，好痛！哇！又来了！还是失败了！这个好刺激！这个好痛，好刺激！干掉一只，最后一只，交给我喽！好。啊！这个位置没有哇，我要被啃死了。路多好，这个位置有了。哇，这好酷啊！还有吗？还有我们没有看过的吗？那接下来都看过了。Right， 今天就加分手，从此看到这种，希望我们会喜欢怪物模组这个系列。我们还要找到一两个不一样的怪物模组，可以带给帮我们看看，我们今天可不可以突破？有谁还记得我们今天要多少个喜欢？13343个喜欢，哎呦，我看完全看不到人在哪里。也别忘了可以留下一个大大的喜欢，让我们知道看看我们今天可不可以突破13434个喜欢，救命啊！我们下一期再见喽，好，See you guys， 拜拜。